确诊的孩子核胞病毒感染数已经超过了支原体，提醒家长这个病毒感染性强，可以通过接触和飞沫传播，有咳嗽、鼻塞、流涕、高烧等可能已经中招。家有小孩的可以备好这几样，绕开病毒少遭罪。第一，鲜竹立叶，适合感染后咳嗽有痰，并且痰比较黄的情况，那说明呢是属于肺热痰，喝这个能够帮助孩子化解肺热咳痰。第二，白蕊颗粒，适合咳嗽无痰或者是痰比较少的情况，能够帮助镇咳，缓解孩子的症状。第三，假阴鸽，这个病目前没有特效药，恢复的关键呢还是看孩子自身的免疫系统是否强大。那么吃点这个能够帮助调节免疫，增强免疫系统，养娃少遭罪。它呢也含有乳糖酶，能够调节和保护肠胃。生病吃药可能会使得肠胃损伤、上吐下泻和食欲差等情况，那么可以吃这个预防一下，保护肠胃。第四，布洛芬混旋液，适合感染后高烧到38.5度以上的情况，而且用时呢注意间隔4到6个小时吃一次。第五，彩宁维 C， 适合体质差、反复和混合感染的情况，现在流感、支原体还有核胞病毒都在流行，那么可以适当的吃点这个补充维 C 和维 E， 两个连用呢有助于提高免疫细胞活性，促进抗体的生成，预防二次感染或者是混合感染。